叮当叮当呼哇啦啦啦啦，七颗星里一颗星，葫芦娃金刚神通广大，天王地王都听话。葫芦娃永不可挡，我等拼命厮杀，死的死，伤的伤，全不是那蛮小子的对手。大王，你看呢？啊，这葫芦娃乃金刚转世，非同小可，七个葫芦兄弟的本领全化在他一个人身上，要战胜他非得用高招，弄清他的弱点所在。传我的话，叫所有大小头领切勿轻举妄动。是。窝囊废，我还活得好好的，又没断气，你们哭什么？金刚葫芦娃来了！金刚葫芦娃，金刚葫芦娃来了！哎呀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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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跑什么？乱什么啊？金刚葫芦娃哪怕有三头六臂天大的本领也打不过来，我已经用迷雾挡住了这蛮小子，他在那里有的瞎折腾了。对对，这是大王金蝉脱壳之际，我亲眼看见大王被葫芦娃打得落花流水的。是葫芦娃把大王打得落花流水的。是葫芦娃把大王打得落花流水的。去你的！我该死！反正大王本领最大了。来呀，把那小妖精给我带上来。啊，倒看不出你还真有两下子，这葫芦蛮小子好像挺喜欢你，你跟他倒是很合得来。葫芦娃不但不加害于你，反而为你挣脱锁链，排忧解难，真是难得呀。今儿个把你叫来，想给你一个立功赎罪的机会，如果你能帮我一起制服这金刚葫芦娃，我就可以解除你身上的魔法，让你重新获得自由。你好好的听着，照我的吩咐去做，我绝不会亏待你。你在这里乱碰乱撞的瞎折腾，就是把力气全耗光了，也冲不出迷雾阵。小哥哥，你赶快跟着我，我带你离开这儿。
谷比仙境还美呢。有我陪着你，这里无忧无虑，早晨与鲜花共舞，晚上和异草同枕，什么心烦意乱都会忘记，什么忧愁痛苦都会消失的。大王，这金刚葫芦娃和那蝴蝶小妖精在那玩得可开心了。刚才他们在一起搂搂抱抱闹着玩的时候，突然那蛮小子哎呦大叫了一下，还说他最怕别人抓他的腰，说是又疼又痒又难受。看来这金刚葫芦娃的软裆就在腰背之间。命令那小妖精，那找机会在他背上试试。是。快接着。赶快动手，往腰上。耍金箍，期待着你把我从苦难中解救出来呢。那你为什么要在我背后捅刀子？我想你是天神下凡，金刚转世，我只想在你身上试一试。你讲的话叫我怎么相信？我出于一片真诚，我的心是好是坏由你自己判断。好，让你看看我的本领。这是什么玩意儿？琼浆，喝了它，幽香缭绕，如仙如梦，如痴如醉，一切烦恼都会消失的。好喝，好喝。小哥哥，你可不能多喝啊。好喝。好你个小妖精，磨磨蹭蹭净向着这个蛮小子，哼，会有你好日子的。宝贝，这个金刚葫芦娃这下可完蛋了。Ha ha ha ha!
小哥哥。嗯，哎，嘿，哎，哎。什么嚷嚷什么？啊！你这蛮小子，死到临头还瞎折腾。明儿个就是送你们俩去极乐世界的黄道吉日，等大王把你们剁成肉泥，看你们还老实不老实！哼！嘿呀！哎哎哎！嘿！哎哎哎！小哥哥，不要白费力气了，你的宝贝已经给妖精拿走了。啊！你的本领全都完了，什么办法也没有了。小哥哥，我们只能等候发落，任人宰割，都是我不好，把你给连累了。你恨不恨我？嗯，不是我把你连累了，让你为我受苦受难。不过你不要急，妖精夺走了我的宝贝，可他们救不了自己的命。你可知道我们葫芦娃为什么有这么大的本领吗？全是靠了阳光雨露啊！我只要躺在地上，碰到一线阳光，马上就会变成威力无比的金刚。这牢笼地狱里到处是岩石，哪里去找阳光雨露啊？唉。水滴，星星，啊，有办法了。小哥哥，小哥哥，你快醒醒啊。哎呀，半夜三更你不睡觉，在这折腾什么呀？你快去看，那边石头缝里能看见天上的星星。管在这个鬼地方，你还有心思去看星星月亮？嘘，轻点，你快过来看啊。你看，哎，哎哎哎哎，都深更半夜了，你们还唠叨什么？你们是不是还想搞什么鬼名堂？你这个小妖精，当心点儿，哼。哥哥，有办法了，你听我说。嗯，这石头缝里既然能看到星星，那明天一定会有一缕温暖的阳光照射进来的，相信我吧。嘿，太好了。地方，先找个地方躲一躲，看我去收拾妖精。
小哥哥，你不要管我，妖精诡计多端，你千万当心啊！哎，哎，嘿啊！哥哥，你快走，你快走啊！哎呦，哎！啊！哎呦！哎呀！哎呀！哎呦！啊啊啊！蝴蝶妹妹，你，小哥哥，你怎么哭了？别为我难过。我原先是青蛇大王逼我来迷惑你暗算，可是你的心像水晶一样透亮，我喜欢你，你善良真诚又勇敢，老想着帮助别人。可妖精的魔法高强，你要战胜他，一定要先把他的百宝锦囊和金刚宝剑这两件法宝毁掉，你听清楚了吗？听清。